你的真命天子不知道是哪个学长吗？每个人都有段珍藏心中的小故事。小蛮，谢谢你。耶，小莫学长记得我，他知道我的名字。偷偷看他的模样，每天请我们来这里就是为了看他。偷偷听他的声音，我找小莫先生。我就是。喂。偷偷珍藏有关他的一切。小莫学长，刚刚不是还好好的，怎么现在脚就跛了？这段时间我努力改变自己都是为了你，小莫学长，我很喜欢你，已经喜欢三年了。初恋那件小事，未来电影台带您回到最初的美好。